我是吴若杰，今天给您讲的成语叫做按图索骥。大部分的人都知道，以前有位相马高手叫伯乐，本名叫孙杨。这伯乐出了一本书叫相马经，这相马经记载了他这一生相马所得到的经验，这个相马的方法，什么样的是千里马等等等等等。哦，那他伯乐也有儿子，他儿子从小就看他爹，这一生特火，很多的大官都来找他爹寻宝马，甚至那些君王都来找他爹寻千里马、寻宝马、寻快马。就这样，他儿子长大，跟他爹说：“爹，我以后。”我敢爹，我就跟着您相马。伯乐说：“相马，你会吗？”“哈，怎么不会？爹，你不是有出呢《相马经》吗？我都把它读透了，那都被我翻烂了，那页都被我翻烂了，你知道？倒背如流。”伯乐一听：“好，你小子说。”什么样的马叫千里马？千里马，千里马吗？不就是两边额头鼓出，眼睛明亮，蹄子大又端正的这种马就叫千里马。哦，伯乐想，好像还真懂点。哎，那你不能就这样说，你得找一匹千里马来。伯乐他儿子一听，看。有什么了不起的，三两下就找到了。第一天没找回来，第二天还没找回来，第三天提了一瓦罐子出去。伯乐一瞧，嗨嗨嗨，你这臭小子干嘛了，丢了一瓦罐子。晚上回来了，一进门就瓦罐子一扔桌上，吵着：“哎呀，爹爹爹，您看您看，我找回千里马了。”伯乐一看啊，你这千里马装瓦罐子嘞，走上前，什么千里马？您看，一声告。伯乐一看，一癞蛤蟆蟾蜍，这什么呀？千里马？哎，您看，两边额头鼓出，眼睛明亮，就只是这蹄子没有。哎，但他其他两条都够了。伯乐一笑，还有一条呢。千里马得日行千里，夜走八百，这玩意儿爬得很慢，偶尔才蹦一下，这也叫千里马吗？伯乐一瞧他儿子，就知道这孩子不能成器。所以按图索骥这个成语就是说，不懂得变通，读死书，背死东西。好，这集的大话成语到此结束，我谢谢大家。